马勃呢是一个菌类植物，就相当于我们吃的蘑菇啊那一类的啊，是一个菌类的植物啊，在比较这个没有长成熟的时候，那么就把它采集起来作为药用。那么这个药的清热解毒作用呢，就非常平和，所以药性也是平性的，也就是说它的清热解毒的作用并不强啊，所以它也可以用于咽喉肿痛，但是一般用于轻症啊，轻症。或者作为比较辅助的药物，所以这个就做简单了解。另外，这个药止泻啊，止泻，那么可以内服。更主要的呢，就把这个马蒲把它撕成片状，消毒了以后，局部就像西药里面那个止泻的海绵一样，把它压放在这个局部加压，把它包扎起来，它也可以达到止泻的效果啊。所以。在止血方面，它外用有它的特色和优势。当然，清肺热呢，一般的肺热咳嗽可以用。所以，这个作为一个了解的药，知道了功效，这个对应的应用呢，并不复杂。所以在我们这一节里面，这个主要用于咽喉肿痛的就这么三个药啊。那么，这个三头根呢，作用最强。那用于主治症呢，就相对比较重一些，但是量不要太大。那么，这个泻肝呢？介于之中，虽然不是很强，但是能够祛痰，所以局部这个有痰浊阻滞的比较适合。马蒲呢，作用最为平和，一般适合于轻症或者作为一个辅助的药物来使用。啊，这就是这一类的药物，主要就那么三种，都不重要。在其他的热度症方面，现在还应用不广泛啊，所以他们的应用相对的局限一些。